现在这年代啊，知道吗？不讲究胡吃海塞，讲究减肥啊，对吧？你吃多少好吃的，最后终究变成一泡大粪。你要减下肥了，可不一样了。减下肥之后，为了我更好的吃，为了更美、更健康，指标更正常，啊，看到你的眼光更羡慕，知道吗？昨天是闺女和媳妇儿的85天，然后昨天都是反弹了啊！看看今儿个呀，爱是119.8。降二里啊！昨天关键一天，我们全天都太水了。对，早上全卖面包，中午全卖馒头。对，我说让你吃一点点。是是。告诉你们啊，一口粮食不吃也不行啊。对。简单补给一点可以，但是不要超量。就是说那种、就是无碳的那种可以。可以。就是、一周进行1到2次，是吧？对对对。不能老是那样，但是有碳水的时候呢，多吃点粗粮、糙粮啊，热量缺口必须得有，你没有掉不了秤。昨天你是138，哎不是，哎是，我都感觉有点不可思议了。我媳妇儿能从171减到138，我现在特满意，你不掉都可以了啊。但是好多你的网友、粉丝、姐们们跟你一起打卡呢，是吧？让你减到120。这18斤看什么时候掉完。上，走你。媳妇儿啊，最近都没怎么掉啊。历史性的突破，137.2了。最低值是137.6。对，137.2，牛。137.2来啊。比昨天降8两，降8两，降4两。今天是你的历史最低体重。牛啊。闺女呢？是等待你妈呢是吗？对，等我呢。别着急啊，没事儿没事儿，闺女给你记上来。记。然后今天爸爸带你去吃席去呢，还，然后还得逛早市去，给你们买黄瓜去啊。嗯，拿呀。上呀。拿呀，闺女。上车拿。这个关键是给网友和粉丝我拍的，他们愿意瞅，非要老上秤。多少斤啊？爷爷拽大。真理大公主跟那闺女也一直在喝咖啡，甭说咖啡了，泡椒水我天天晚上都得涮吧涮吧啊。还有人说我脚丫子好大呀，拽大唐僧。看看啊，165.9，还拿一手机的啊，开饭喽！每天早上每人一杯黑咖啡，兑点牛奶。我也跟他们凑份儿啊！一对牛奶，那感觉特别丝滑，高档咖啡一样。再来半片全麦面包，再来点炒这个奶油白菜啊，给它一打打完事儿，再来点樱桃。嗯，干杯！拽哥吃一片，我俩吃半片啊。嗯，我这边烫，吃吧。中午还得做洗衣机呢，是吧？嗯，你小姨生了一个双胞胎，嘿嘿，啊，对，太好玩了。嗯，不知道让不让看，估计够呛。现在老是有啥都，对对对，是吧？刚生，咱也不好意思了，哈哈。那没住满月呢，刚12天，10多天，特别小呢。对，估计一个不到5斤，一个4斤。不是一个5斤多，一个4斤多。 一个5斤多，一4斤多。哎呀，10斤呢也不小，俩。嗯，嘿，他说一会儿瞅着点啊，沾着喜气儿。大家知道吧？就是我老舅家那闺女生了一个双胞胎闺女。嘿，你这活儿真棒，厉害不厉害？吃吧。嗯，一会儿到中午啊，带你们吃点大席。行啊，好，一会儿见。嗯，拜拜。137.2，历史新低的体重啊！走，带你买黄瓜去。你的减肥的利器，能不能好好拉着？走，开始逛早市喽。多少人？1块9，大西瓜，大西瓜1.99。你尝一会儿，解渴。解渴，它不甜，它解渴。没事，我真不吃。这真的不是假的，我挑一个。哎呀，可以。
这个得我他吃的是。这垃圾给人搁那儿，搁这儿了。真好吃哎，1.99。对的。你给我挑一熟的就行，挑一熟的呀。好，看见了吗？歪瓜裂枣，歪瓜比较甜。行，先搁这儿。1分钱1分货，什么呀？2元1斤。对，2块2块。西红柿下来了。对，2块哈，自然红无打油。这大车。花生丰收了。花生。你看这新结婚那个，撒点花生和栗子，早生贵子。8块，2块。买点大蒜，4块钱1斤。是我给。这是香白馅儿。香白馅儿。多少钱？2斤，正宗的香白馅儿。地下。生菜减肥吃多好，倍儿嫩。头茶，头茶啊，黄瓜真棒。是吗？您还尝着味儿，您就说好吃。好吃没的，我种多少年这黄瓜，这黄瓜是绿黄。这老爷子我买过，啊、买好多次呢，您呢？是吗？啊，买过。我都不记得。啊哈哈，不记得啊。这里还有，一样，一样。冰凉的呢还。3块钱。早上现摘的。现摘的呗。我取的吧。不是。自己种的，我以为取的搁冰箱里边的。从来不取菜。好嘞，好嘞，没事。取菜，菜买，不是生菜都好。嗯，生菜也不错。这可不是说是瞎说的，你随便吃。西红柿减肥的利器也是。这是多少钱吧？干吧。啊，对，老这点儿。挑吧。不是，这个可好吃了，你随便吃。带着大闺女媳妇儿吃席去，走了。走。打个招呼，老舅。哎。大喜啊，大喜，老舅闺女啊生小孩，双伴啊，双胞胎，马上开喝呀啊，舅妈恭喜啊，喝一杯吧，喝一杯吧，啊茶水行，我喝吧，开着车呢，上菜了啊，一会儿你看看哪个清淡吃哪个，行行行，葫芦丝鸭掌乾隆白菜这都行啊，马上开喝，来一杯，好久没喝了，喜酒必须得喝啊，哎，喜酒不对人，上菜喽，烤鸭八爪加这个扣肉豆腐丝儿鸭的肘关牛肉，这也是鸭子，买芥末鸭掌，葫芦丝儿，海参，菜太多了，这还没上完呢，开吃吧先，溜达着。中午开饭了啊，来了一个鸡腿，鸡腿有点没事没事，吃吧，适当的给点，吃吧，越吃越美，来吧，这大桌菜，你就捡那个低油的。啊，低糖的吃，啊，今天可以放肆一下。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，搂吧。来来来，开喝。来，恭喜青天，来，来青天。恭喜啊！来来来来来。啊！不能你往这一撂下去，吹牛逼呢。来吧，老舅，走一口。哎呀，干了二个呀！干，看，来一大口。吃菜了啊！我不减肥，来份牛肉，咸菜儿，嗯，不错。再来口萝卜，喝萝卜。来吧，来一个大虾。第三杯，不是第三杯，第三口。你上你的，你上你的，没事。味儿还不错啊，转上一个鸭子，不是，你说了话。鱼了，鱼没那么多，鱼要是太大。人家就辣了吧，人家就饭桌上，就说你这个不是，他说你这是干打碗子，吃的呀，说那老天园子也吃不了你菜，谁？过去说那芥末鸭掌，还那牛蛙，这才做的品种，那家伙牛蛙，牛蛙。在上面直接就给你喝成那样，来一块海参，到这就跟人急，是吧？恭喜你当俩爸。
我说哎呦，第二杯福哥啊，继续招呼吧。我这都拿他们当，我压根都不喝酒啊。三口三口，这是庆爹庆娘儿媳妇，来来来来，请爹大喜啊，生一个双胞胎，来吧，所有都是长辈，就我一个晚辈，来，我干了，您喝着，您喝着，请娘，请娘您喝着，好嘞好嘞，你又干了，三杯了吧？这是我妹子的，等于是爷爷是吧？爷爷爷爷，我妹子的爷爷啊，是吧？好家伙，就是我妹子的爷爷，对。喜得重孙女，重孙女这家八十多了，然后给我老舅，等于是我妹子的爸爸再长一辈。满酒这玩意儿我们都不敢让满酒，这家伙非要买，就是高兴。太爷爷是吧，太爷爷，这不是，这是爷爷，这是太爷，这是老爷，老爷，哎，对，是不是我说没错吧？太爷爷，爷爷老爷，哎，拽哥绝对没喝多啊，哈哈，瞅瞅太爷爷给满酒来了。对了，忘了，不是不是叫啥呀，外孙子，老爷，老爷，不是不用，不是老爷，不用，不用给我买，不用给我买，我得敬您。哎呦喂，谢谢老爷啊！那没事没事，谢谢老爷，谢谢老爷，谢谢老爷。